啊，这是什么地方啊？不清楚。咖喱，我们好像掉进恐龙窝里了，还是快逃吧。不好，咖喱，恐龙妈妈回来了，我们得先躲起来。有了。哎呀，跟我来。猫大哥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跟着我，我们快溜吧。放开我呀！哎呀！你放开我！放开我呀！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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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你们来呀，来呀！哎呀！糟了，猫大哥得罪恐龙妈妈了！哎呀，咖喱，我要被吃了，你要多保重啊！哎呀，咖喱，哎呀！猫大哥，你没事吧？嘘，你看，原来恐龙妈妈是在教孩子们进食呢。咖喱，快查一查，他们好像并没有打算吃我们呢。咖喱，你快查。我先撑着。哎呦。猫大哥改吃素了，辛苦你了。真麻烦呐、啊！找到了。你们遇到的是四趾龙。四趾龙是一种鸭嘴恐龙，它的身长有10米，相当于3辆汽车的长度，有4米高。四趾龙最显著的特点是它头上的冠，它的头冠有1.8米。比人的平均身高高出10厘米。在它的头冠内部有4个薄薄的管状器官，如果四趾龙用力呼吸，通过空气在管状器官内的流通，就能发出像号角一样的吼叫声。四趾龙是一种草食恐龙，以细树枝和树叶为食，它的嘴前端长着喙，用来咬断植物，它的上下颚还长有数百颗钻石形的小牙齿，牙齿边缘锋利，这些牙齿排列起来就像菜板一样。为了帮助消化，四趾龙要用大量时间咀嚼食物。四趾龙在进食或休息时经常会遇到危险。它们的视力很好，听觉灵敏，嗅觉也很好，遇到危险能冷静处理，而且还能游泳，所以他们在遇到危险时往往能全身而退。啊，原来是这样的。
怎么样的？我快吃不下去了。包大哥，我们遇到的是四只龙，我想我们从蛋壳出来的时候浑身都是粘液，和小恐龙的味道一样，恐龙妈妈一定是把我们当成了自己的孩子了。啊，嗯。还有最重要的是，他们都是食草恐龙。呸！不好意思啊。既然这样，那快走吧。乖乖。真麻烦。多了这么多小间谍，要逃就更难了。猫大哥，不如我们痛痛快快的玩一阵，等他们玩累了再趁机溜走好吗？嗯，没错，玩就要看我的啦。来来来，我们一起玩，来，我们跳起来，对，对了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三、二、三、四，啊，对了，好，准备好了，预备，跑！开始拳击，对了，你对他，预备，开始。睡着了，哎呀，累死我了。小声点儿，快走吧。再见了，小家伙们。